好的，好。黄玲，哇 Good 塞， morning，辛苦穿着旗袍就了。来了。无限超越班，我来了。Hello，这边是空的。啊，真的？黄玲同学加油，赶紧填。好的他们姐姐都已经都填完了。哦，还要填的？对对，你的那个哎，门口桌上有你的工卡和议员信息表，不是吗？不是要填表。哦，我就。工卡在哪里啊？就。哦，要扫码的，用手机扫啊？哎呀，我手机在里面，你们要告诉我的呀。就。早上是田径运动吗？真的是。你早上是在梳妆打扮吗？不是，快点的，快点去吧你。不是，我这里开了一个洞，刚刚。去吧。哦。